今年的太能控直播即将开始了，近期主要来解答一些疑问，最重要的是到时候可以拿到一些什么奖励啊？那就点个赞，让我们开始这期视频吧。今年的太能控时间是美东夏令时间的7月16号，换算成北京时间也就是7月17号，这边有倒计时哦，可以看得到。今年的太能控直播是从北京时间7月17号凌晨12点半到凌晨5点钟，在这期间在 Twitch 的直播间观看半个小时啊，就可以获得正月午膳和连月坠饰。凌晨5点到7点之间观看半小时直播，就可以获得 Prime 版本的叠甲。那这个头罩的获取方式改了，也就是说你在 TanoCon 直播开始的48小时之内登录游戏，去商店里自行购买就可以了，只要1新币哦。因为今年他直播他没有讲 Steam 上能不能看嘛，所以最好是在 Twitch 上看啊。点击这边绑定账号，我这边是已经绑定过了。如果说各位还没绑定的话，可以去看往期视频哦，有做过专门的详细攻略。然后直播地址就在这里，点击观看 Twitch， 也可以关注我的视频动态，到时候如果有新的变动的话，也会第一时间发出来。首先是来自官方论坛 Only My Railgun 翻译的消息啊。就是从北京时间7月11号开始，每天晚上的11点都会出一个警报任务，限时警报持续3天。11号是银土豆，12号是武器的方向盘，13号是5个叶灵碎片，这个不重要。14号是3个符码，关键来了，15号是黑符码的蓝图。北京时间7月11号开始，每天都有警报奖励哦，每个警报持续3天，注意哦，不要忘记喽。欢乐的时光总是如此短暂，感谢您耐心观看。如果本期视频帮到你，请点赞、关注、分享一下。我是穷其实空，祝你身体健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